新的一年呢，其实我们有提到了，就是在法规的部分呢、有不少的路段呢会进行这个所谓的区间侦测。那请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这个区间的测速的部分，也许可能你常常会经过的路段呢、我们请 Rick 带大家来了解一下哦。好，那个2019年其实已经有部分的路段实施所谓的区间测速哈、那第一个就是台北万里的这个。万里的隧道，这刚好离我的老家非常非常近。其实那时候的新北的交通大队，他们对于这个万里隧道这个开始试办区间测速呢，他们的整个事故率还有那个肇事率呢，其实真的大幅大幅的降低了。哦、所以像以前啊，比如说他的违规率好了，他违规率呢就降低了94%，然后事故发生率呢降低了86%。有罚有成效，对，就是他们就觉得说好，那当然我们都常常在讲说，10次车祸9次快，你只要把车速降低的话呢，其实变成说你的整个那个肇事的几率，好安全的成分呢就可以升得很高了哈。对，其实然后再来呢，其实2020年1月还有实施了一些新的一个区间测速的路段，比如说好重要，这个我们蛮长的。如果住在台北市，然后以前我们大家刚好台六四线目前已经全线通车了嘛，那台六四线后来呢也开始做了一些区间测速的一些路段，对，大家可以看从25公里到28.4到26，其实这个都是有区间测速的。然后环河路也是一样啊，然后之前很多大卡车喜欢走的那个万寿路这边。就台一甲线这里这个大家也都要注意，不要以为说，不要以为说偏僻的地区或者是郊区的路段，就测速照相机比较少，然后就想要开快一点哦。然后其实还有那在比如说苗栗、台中都有哦。对，苗栗、台中其实包含了什么64啊、61线这边其实都有。然后高雄、内门就是很多人喜欢去骑重机啊，去踏青不要说跑山，就是踏青的地方其实。大部分的地方，你有区间测速时速呢，基本上都会不太一样有些是50，有些是90，然后长度实施长度也不一样。我可以讲一下，就是我后来在网络上查到就是说，大家很喜欢走北宜公路啊。对啊。这个路段啊，就是19.1到23啊，就是那个大直线到一个某某咖啡那里啊，大家说全长4公里，然后你的限速是40嘛。假如说你一开始配好，你配到超过这个超过一点时速了，但是你只要在中间呢偷吃步一下，在停在安全的范围内，路旁，你只要超过4分钟，这个路段你要超过4分钟，你再通过就没事了。可是我觉得这样还是不太好，偷吃步啦。但是你只要你不要说，就有了这个区间测速之后呢，你还特地呢开就骑很快，然后或者开很快，挑战公权力，停在路中间，我觉得那是非常危险的。我们还是遵守交通规则会比较好一点点。我们常常提醒大家，你上路的时候，不论你是骑摩托车啦，或者是开车的朋友呢，都要注意，要心平气和。可是呢，这两位年轻的朋友到底是为了什么事情上新闻呢？一起来看看。两名年轻男子站在共享电动车前，拿着坏掉的后照镜不断讨论。接着，两个人转头靠近共享电动车，竟然坐车。等一下，快点，先不要倒。歪掉。用脚狠踢共享电动车，踢一下还不够，另一人则是拿着坏掉的后照镜试图要装回去，但怎么装也无法复原。两人又开始对电动车发飙。干这动不了。两个人破坏的是在高雄的共享电动车，业者已经经营半年多，看到影片相当讶异。找到这一辆电动车，发现多处毁损，就怕这种破坏车子的行为有人仿效。业者报警，不仅要两名年轻人赔偿修车费，也提高毁损。要使用共享电动车的民众，不要以身试法。真的是因为一时忍不住，没有想到竟然真的触犯了法律哦！怎么会这样呢，麦斯？没有错，有时候我看这个影片，我都有时候都会怀疑说自己到底是不是年纪大了，因为我想说我们年轻的时候其实有时候也蛮顽皮的，但是通常你没有做过这种事吗？对，但是所以我才说我觉得有点代沟，就是以前我们做这个事情，就是感觉都是会偷偷摸摸的，就是我们试一下，然后做完之后赶快跑，还要懂得就是毁机灭证这样子，就希望不要被抓到。那可是我现在可能看很多这种所谓的社群网络，发现就是。怎么会有这么多人就是做了坏事之后呢？还光明正大PO出来。对，然后就是还把它PO出来。那可能如果说，我觉得这个影片可能是非常搞笑，我觉得那可能大家还
还是笑一下，就是哎，我觉得还无伤大雅。可是像这种，就是像这次新闻里面的这个画面来讲的话，它就是单纯的破坏车辆。你说它好笑嘛？那它也不好笑，就是只有当事人就自己笑得很开心。而且呢，这个东西呢，还会变成作为这个所谓的呈堂证供。那所以有时候我也是非常的好奇说，那到底他们当时在拍着这个影片的时候，这个心情到底是什么？因为我觉得这完全没有帮那个警察佐证啊。对，那我说你看，就是除了这个之外，就是你除了说哎帮助警方跟检方来对你提告之外，你没有任何好处，那你怎么会想要去拍这个影片呢？而且现在漏搜这么发达，你说你拍这个影片，比如说你朋友说哎你上新闻，你怎么会做这么丢脸的事情上新闻？就是你以后走在路上就是跟我假装不认识啊。而且这个部分它还牵扯到几个问题，就是毁损这个部分呢，尤其是这个毁损罪这个部分，这是属于刑事罪。这个如果说真的告的时候，他其实是告得成，他并不是说像说，哎，我今天不小心打坏你的手机，我赔你钱 ，OK， 大家没事。这种毁损的东西是，如果说他沉罪的话，你以后你的人生上面是会有前科的。对啊，你如果说甚至严重点，以后比如说我这个辖区里面，就是因为警察局他这个地方派出所都会所谓是治安通报嘛，因为你有前科，有时候你就会比较会被容易被临检，或者说我这边发生了一个什么样的，比如说失窃案、破坏案的时候。过去你有前科，警察就会问说：“哎，那你那天晚上你在干什么？”也许你都没有干这个事情，所以很多青少年朋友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他想不到就是后面会有后面的时候，而且呢，因为我们刚才看说这个今天这个所谓的这个共享机车，可能是它的牌子比较小。我想说，你今天如果去借到 GoGo 什么之类的，那个维修金，说真的，那个不是几千块可以解决的。我说今天有本事，我觉得我也有时候我也蛮鼓励，就是哎，这也不是说鼓励，然后鼓励。大家去把那个 GoGo 的电池拿去毁损一下，你看 GoGo 会跟你求偿多少钱？不要讲出来。据说这个可能是上百万的这个价格啊！我说就是，如果说大家可能就真的挑战这个，我觉得这个可能收视率还好一点点。如果把这个后照镜拆下来，这个有什么了不起的，对不对？那但是你看，你不但背一条刑事罪，你还要赔偿人家，然后又这么丢脸，我觉得这个是划不来啊。对，不只是年轻人血气方刚，接下来这两位驾驶到底是为了什么事情拳脚相向呢？一起来看看。二行下外，两名驾驶上演全武行，各自拿着球棒打成一团，但其中一人球棒被握住，手腕被对方用力一敲，但他顾不得疼痛，马上一脚踹回去，打完了开始吵架。我嘛惊赢我，无即摆报警，交你清算。你嘛惊赢我的，你即摆惊我的。两个人都是机场包车司机，而且车上都有客人，但在进入二航下时，因为行车纠纷爆发冲突。白色轿车被按了这声喇叭，心生不满，先故意停在航下外挡住后车，接着等到行车记录器驾驶下客人的时候，又来开骂。这一骂火气更大，下好客人后一开出航站，两边一触即发。白色轿车驾驶早就在路上等候，一看到对方停车，马上抽出木棍上前理论。挨打的胡姓驾驶也拿球棒还击，他指控对方开车没有注意车况，理亏在先。看也不看的就想要切到我内车道来我这边，可是因为他的车身没有过，他就想切。那他已经切进来，已经切了一部分了，所以我才按喇叭警示他，不然他会撞上我。胡姓驾驶手腕骨裂，手上包着厚重纱布，至少要休养一个月，暂时无法工作。行车纠纷，机场外开打，受伤胡姓驾驶事后提出伤害告诉，但出国前看到驾驶当众起冲突，恐怕也吓坏出国的民众。退一步，海阔天空，不是吗？志熙。这个看得出来，棒球真的是我们台湾的国球啊，表现得非常的深入民间哦。其实我觉得，在这个事情当中，我是绝对支持黑车的啦，因为第一，白车变换车道嘛，随意变换车道，然后黑车按喇叭，我感觉没特别长，挑衅意味没有很高，那他就可能 EQ 就控管不住了，那还停在出来的时候停在超划线上面等黑车一个挑战者现身的概念。所以我觉得非常的对，那其实不论是计程车也好，或是这种包车司机也好，其实在台湾就有非常多的一些素质良莠不齐的司机啦。那我觉得确实啦，像标题写的丢到国门，我觉得是对于台湾的整个市容比较不好的部分。但是大家记得，在高速，这算高速公路嘛，在高速公路上面，如果别人向你挑衅啦什么的，不要下车。下车的时候是瘫痪国道，这个在戒严时期要处死刑的，所以打电话报警，你可以报警，然后你可以开窗跟他对骂，什么骂都可以，但是你就是不要下车，这样子你的责任
在法律上面的责任就少非常非常的多、哦。对于如果你真的、想要做一些什么冲动的事情，但是又当下没有考虑那么多后果的话，你就是告诫自己不要下车，搞不好可以免去很多的麻烦。接下来这个是让人觉得有点悲伤的消息哦，那就是 BMW 的这个五系列的 Touring 啊、哦，如果在库存的车款呢卖完之后，就绝对不会再引进了。可是其实以这款车来说，它的产品力绝对是没有问题的。可是为什么台湾人不买单呢，小叶？好，我们现在分析一下旅行车。我们都知道，过去好几年前，旅行车一直是台湾的票房毒药，所以它其实能见度不高。那这几年呢，由于大家的资讯比较发达，对于旅行车的车款接受度越来越高了，所以很多品牌开始引进这些旅行车。但是呢，我们都知道五系列的旅行车应该算是我们目前台湾市场上，包含它的同级对手来说，是目前我们可以买得到比较高端最贵的旅行车。这个市场集聚的消费者相对来说会比较保守一点，所以对他们来说，他们会选择旅行车的几率可能会低于现在最红的休旅车。毕竟休旅车他们认为就是空间大，视野好，多人买。那对于业务来说呢，旅行车没有休旅车这么好推，我当然会推休旅车会比较努力一点。不过我觉得消费者也不用担心，是除了 BMW 5系列它不进了之外呢，但是其实它很多对手其实目前都还是有的，像是宾士的 E-Class， 对不对？ Volvo 的 V90cc， 或者是甚至的奥迪 A6， 其实这些车款其实目前都还有提供市场选择。不过大家也可以发现，从数据上可以知道呢，这些车款就算是很会卖的。